猪肝在家怎么做好吃呢？你要知道，用120度的油温把它滑熟，直到它的表面完全变色就可以捞起来。这样做吃起来又粉又嫩，不会硬。你还要知道，下锅之前的腌制处理也很重要。更新的几百道菜讲解都是很详细，不知道吃啥做啥，可以点我头像旁边的加号关注收藏。第一步，往里面下一大把的盐，先给它抓拌59秒，然后静置3分钟，冲掉血水，清洗干净，捞起来，加蚝油、盐。胡椒粉、玉米淀粉，继续抓拌均匀，让它上浆。有些人虽然静静看视频不聊天，但是他会点赞。这种人又帅有内涵也低调。最后下大半勺的油，可以封浆，不会出水。锅留底油，下点生姜炒香。下切好的西红柿。如果你生活在闽南，难免会听老中医说女性要多吃点西红柿炒猪肝。调料下盐，加适量的水，火太旺需要加点水才能出番茄酱。下提前滑熟的猪肝，加点蒜苗点缀，淋点料酒增香，开大火翻炒个3、5、7、8下即可出锅。如果没吃过，你真的可以这样试一下。做得不好，仅供参考。明天还有什么好吃的，我再跟你分享吧。